我再也不要跟你说话了，我要跟你分手。你每天都在欺负我，你根本就不在乎我，你老是说一些话让我生气，我觉得你们。你是不是觉得我不把我，你就把我当傻子呀？啊，你知道我有些时候，你知道我有些时候说不过你，那你就不能让我吗？啊，我觉得你实在是太过分了。你说的有些话，我根本就反应不过来的。这是什么味道的？还不好吃的。还生气不？那你先说啊，这是什么味道的嘛？